我只是睡了一觉。哎呦，你再也不会醒了。妈，对不起，让你操心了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妈，建一呢？他好像挺累的，先回家了。哦。喂，展西西，你终于醒了。后来怎么样了？没什么，就是送你去医院。哦，对了，你被停课处分了，然后那个红毛他也被停课处分了。你这笑得也太勉强了。总之，你没事就好。建一，我要见你。